OK，接下来我们讨论第七，初三下册，初三的第七章啊，那个三角函数的总复习题。根据 U 图，求下列各三角函数的值。首先这里呢，它有给了一个十跟八，啊，十跟八的话呢，另外一条边呢应该是等于六，那21减6呢就会等于15，85呢就会斜边就会是17，所以这几个呢都是这两。边呐，啊，应该是讲这两边，这两个直角三角形呢，都是一个整数的特别直角三角形，啊，所以如果你背起来的话，应该可以很快。那 sin 西塔呢是八除以十，约减等于四除以五；cos 西塔是六除以十，约减等于三除以五。然后 tangent 西塔呢是八除以六，约减是四除以三。那至于 alpha 这边呢，sin alpha 是15除以17，cos alpha 是8除以17，tangent alpha 是15除以8啊，那这里就秒杀这题了啊，就是大概这样。第二题这个特别角啊，那我们这里稍微的再画一下这个特别角。30度的对边等于斜边的一半，邻边就是根号三。那这一个45度的话，45度是一根号二了吗？那大概是这样。那我们来看一下 A 的这一题，cos 30度是等于根号三除以二，OK，二分之根号二，cos 45度是我比较习惯用一除以根号二，哦，我比较习惯用一除以根号二。sin 60是根号三除以二，cos 60是一除以二。那在这一边的话，那我们看一看啊，这两个可以约掉。然后呢，再进行通分啊，通分，因为这一边你可以看到它是四分之根号三，那这里也是一样，四分之根号三。那这个当然你也可以保留为二分之一啦，不过呢，如果我们放四的话，就是四分之二，所以呢就会得到二加二根号三除以四，再直接约减一，就会是一加根号三除以二啊，所以这个就是 A 的最后会整理成一加根号三除以二，OK，这是 A 的题目。再看 B 哈，因为还有位置，我们暂时写了啊。B 的话呢，cos 45度是一除以根号二，整个取平方，加上 tangent 30是一除以根号三，加上一除以 sin 60啊，sin 60本身是根号三除以二，那它放在分母就是取导数的意思，所以是二除以根号三。啊，是这个意思了。那在这一边呢，根号二的平方，你就会得到二分之一。那后面这两个其实可以加起来嘛，因为分母一样，分子就相加，就会变成根号三分之三。这一边再进行有理化分母的话呢，它其实乘根号三，乘根号三，根号三乘根号三，其实就会等于三，约掉了。所以它基本上是二分之一。加根号三，当然你要放在一起的话呢，就是一加二根号三除以二，看你用哪一个模式，那后面给的答案是这样，就是二分之一加根号三就可以了。OK，这个就是你的答案。那因为版位有限的关系，那我再 clear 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下一减 tangent 30。和一加 tangent 30啊，这个要怎么处理？OK，tangent 30是一除以根号三，好，那我如果写成一除以根号三，这一边也是一加跟一除以根号三，上下呢进行通分，你就会得到根号三减一除以根号三，啊，这里也是一样，根号三加一除以根号三，那这个根号三跟这个根号三其实可以去掉的。Okay, 然后呢，再进行有理化分母呢，应该是乘根号三减一，根号三减一，
那我的分母呢就会有前平方减后平方，也就是三减一。那分子的话呢，就会是根号三减一的完全平方，就会得到前平方减去两个前乘，后再加上后平方，也就是你会得到四减二根号三，那分母就会得到二，那刚好可以约嘛，四除以二得到二，二除以二去掉，所以呢，C 的答案呢应该是二减根号三啊，所以在这一个三角函数这一章呢，你要对这个无理式的处理呢，也要蛮熟练的。Alright，这个是第二题。第三题，ABC 三角形 ABC 中，角 B 是90度，BC 是 x 加5，AC 是5x 加1，角 C 是60度，那这边应该明显用 cosine 60吧？cosine 60是等于 x 加5除以 5x 加1，那 cosine 60是1除以2，进行交叉乘，你就会得到 2x 加10等于 5x 加1。我会建议这个拿过去了哈，就会得到5减2等于 3x，3x 等于 9x 是不是等于3啊？不过到最后，如果你的方法和我不一样的话呢，你中间你会有得到一个负值在前面，最后呢除以负，最后那个答案还是零啊。只是我一般上会尽可能控制那个 x 系数为正啊，就是说我 instead of 这个 5x 拉过去左边，我会 2x 拉过来左右边，5x 减 2x 让它变成正的啊，然后呢这个是十减一。OK，十减一是等于九嘛？这个是等于三的，3x。然后呢，九除以三就会得到三。那很多同学就不以为意了，就觉得说是一样的东西，的确是一样的东西。但是呢，在做不等式哦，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已经接触了不等式。在不等式的时候，除以负值的话呢，那个符号要会会需要对调。所以呢，这个如果你变成了经常会有整理成那个负3x 这样子的一个东西的话，你在做不等式的时候呢，就要格外留意啊，格外留意这样子。OK，这个是我的一个习惯啊，我会尽可能说让它变成正的。OK，第四题 A，第四题 A，我们看一下啊，他要找西塔跟 x 的值。主要是这个四啦，跟这个七啊，如果我把这条线 VC 移上来的话，这条七减四呢，这一边就会是得到三，你会看到 cosine 西塔是等于二分之一，所以这一个西塔应该是六十度，算到了六十度的话呢，x 应该是三根号三，大概是这样子，我不看步骤了，我没有讲看那个步骤。Alright，再来看这一题，这个六跟十二，明显这个西塔应该是30度因为30度所对的边等于斜边的一半，然后要找 x，其实这个 x 呢，因为这边60度，这里30度但这个角二应该也是30度，所以它其实是等腰三角形原图也发现到了，那我只需要找 AC 其实就可以的。那 AC 一二根号三，那这个 AC 应该是三根号三的。看一下第四题，对三根号三，所以 AC 既然是三根号三，BC 应该也是三根号三所以就找到这里。哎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后面给的答案是四根号三。我再写一下哈，就正确应该是因为我们找到 AC 就是相等于找到 BC 哈，所以我们要怎样找 AC 呢？我们用 sin 60等于6除以 AC，而 sin 60呢，第二根号三，sin 60是根号三除以2，所以呢，这个 AC 应该是6二十二除以根号三。有理化分母呢，你就会得到十二根号三除以三，
12除以3应该是得到4，所以这一题应该是4根号3啊，而不是3根号3。啊，所以我不晓得是哪里出错，而且你的步骤写到这么详细，啊，这边出错了，应该是6除以 AC，而不是 AC 除以6，是吧？啊，应该是对调了哈。好，所以非常可惜。Alright，再来看这一题，第五题，60度这一边就是30度，30度所对的边等于斜边的一半，我们 BD 就会找到是5了。那这边我是用 cosine 60是等于 BD 除以10，写法会比较完整一点的。不过我一向来跟大家讲嘛，你要能够很快速的找到答案，对吧？啊。所以你看啊，30度所对的边等于斜边的一半，BD 自动的是五。再来呢，这个是1根号2，所以这个8除以根号2呢，你就会得到4根号2，CD 就会是4根号2。5加4根号2就是 BC 的长度，哦，大概是这样。那如果你要重建的话，其实只需要分开两边，一次找 BD，一次找 DC 就可以了，哦，再把它加起来。那这个加不到的，好，一个有根号，一个没根号，你就这样子放进去就可以了。OK，好，可以。半夜，还要声控。OK，第六题这一题的话呢，哎，这是很典型的一题了哈。那这一题我的笔是有点卡吧，我换另外一个笔。OK，所以这一题的话呢，我们很典型的就是讲说你，cosine 是零边除以斜边，所以你假设零边是24，斜边是25，那对边呢用毕氏定理应该可以找到是7嘛，对不对？7×7=19，对不对？OK，所以呢就是你的 sin 西塔就会是7除以25了。OK，你的 tangent 西塔是等于7除以24啊，对吧？那就大概是这样了啊。那中华的那种写法很复杂写法，这个你们就留给你们自己了。Alright，第七题，tangent x 是等于1除以3，对边一，零边三，斜边就会是339，9加1是10，根号10，然后斜边是根号十。所以 sin 西塔加 cos 西塔呢是，sin 西塔是1除以根号10，cos 西塔是3除以根号10，加起来是4除以根号10。之后呢，4除以根号10再由你划分母呢，你就会得到4根号10除以10。再进行约减的话呢，就会是2/5根号10哦。所以这个大概是在最下面这边的一个公理了啊，我是看得到，我大概是这样 ，OK，大概是这样啊，很好。第八题 A，Alright，第八题 A 这个是等边三角形，等边三角形呢，你要找它高哦，它是这个底边4，它就会变成一般二，一二根号三，这样它是二的话，二四的话呢，这个就是2根号3，那我们就找到它的高是2根号3了。那过后，我们的面积呢，就是1/2，底是四，高是2根号3，约掉一个二乘起来，你的这个面积就会是4根号3。那这个梯形呢，也是一样，四的话，它的高就会是2根号3啊，同样的情形呢，因为这个是60度的关系，所以这个高也是2根号3，但是它就不需要除以二了，因为它是平行四边形。我们用底层高就可以了，底是六，高是2根号3，乘起来6×2=12，12根号3啊，是公理。第九题，U 图我们有 AD 平分角 ABACO 角，平分角的话，你就要注意了，我们有这一个公式，角平分线的公式就是 AB 比 BD 等于 AC 比 DC，但是这题好像看起来不太有需要。这题纯粹只是要告诉你，这个是30度，这边也是30度，所以你整个大的三角形其实也是一个怎么说呢？60度的一个直角三角形啊，所以它纯粹是要给这个角 C 是多少？30度嘛。
啊，因为这里六十，这里三十，角平分线这里也三十，加起来六十，过后这一边是三十，就是这样的。AB 是多少？AB 是多少？三十度所对着边的一斜边的一半，这个是二，一二根号三，这个就是二根号三，然后 AB 是二根号三。OK，所以这些你可以看到了，简单的都可以用心算的。CD 其实相等于 AD 嘛？为什么三十度三十度啊？这个是等腰三角形，CD 相等于四啊，这个也是很简单。OK，这大概是这样。哇，这个你拉大了，我看不到题目。稍微等一下，我再拉回小。OK，不要动，啊，OK，好像是这样吧。哦，因为你的答案是出来的，就是，这个啊，我在那个地方，确实这样。对吧？应该做到了第一。你的 X 在哪里？你的 X 应该是 CD 还是 AB 吧？对。然后 BD 还没找到。OK，我想一下啊。首先，他先找 x 嘛，那这个 x 就是，其实就是45度嘛，好，它是等腰直角三角形，一根号二。那25除以根号二，你就会得到25根号二除以二，25根号一，25根号二除以二啊，在这里。好，25根号二除以二就是它的 x。过后呢，它要找 DE 呢，就用了一二根号三。那这个25根号二除以二。你再除以二，再乘以根号三，就会得到25根号六除以四，就会是第一的长度，对吧？应该是四拉过去除吧，哦，应该是除以四，不是除以二。OK，初步找到了第一了，那其余的要怎样？怎样的进行嘞？这个是真的，他的那个，他其实不难的、啊，对啊，他其实不难的，只是他的那个数据呢，给他很丑的关系。哦，那因为他要找 AB，又要找 BE，所以我们应该是从 DE 这一边下手哈、啊，因为这个是三十度。诶，这个是三十度吗？应该是哈、啊，这里九十度嘛，这里六十，上面就是三十了，所以三十度。的话，你用 tangent 三十，第二根号三，你这一个25根号六除以四，再乘多一个根号三给它，你就会得到75根号二除以四。好，来，这个乘根号三就行，可以吧？好，然后呢，一二根号三，这个再除以根号三，你就会得到25根号二，25根号二除以四，好，这个是 AB，所以我们再把它加起来，就会得到100除以四，相等于25嘛，所以25根号二就是你的 AB 了，可以吧？大概是这样 ，OK，所以他的东西，然后他的数据很丑，
然后不好处理而已啦。但是到最后呢，其实你只要慢慢的去找出 B 一来，找出 A 一来应该就可以。OK，好了，那第11题，U 图我们有 AB 是等于8，AC 是等于10，CD 垂直于 AD，ABC 的面积为20，ABC 的面积其实底是8，高是 CD，所以我们用底是8，高是 CD 乘1/2等于20的话呢，你就会算到 CD 是哪个度了，应该非常容易。SD 的哪个度？那你就会算到 CAB 是对边是5，斜边是10，这个是对这个角所对的边等于斜边的一半，这个角度是30度，所以这个是30度。就是很简单啊。第12题。U 图我们有 T 型 PQRS，PQ 平行于 SR，然后 SPQ 是90度，QS 等于 QR 等于60M，这一个角度120度，那还要找 PQRS 的周长，主要在这边是等腰三角形离子，你画一条垂线的话，这个就是60度。好，那60度呢？它的 sin 的值是1/2，代表这个高PS 相等于3。好，我这一边的高拉过去，PS 也是3这样子。好，那它的对边就是3根号3。那因为左右对称，这里也是3根号3，PQ 呢也会是3根号3。最后呢，那个周长的话呢，就是3加6加3条3根号3，就是3乘3根号3。3×3=9，9根号3，所以6加3呢又是等于9，就是最后是得到9加9根号3。OK，所以这个就是它的总称。第13题，U 图我们有 DE 垂直于 AB，CF 垂直于 AB，AB 等于16，BC 等于6，DE 等于10，基本上都给了你。这个 tangent A 呢是5除以3，那因为它给的对边是10，代表5×2嘛，就等于10，6×2嘛，3×2嘛，就等于60M，对吧？我记得我有一个这样的写法，里面写比例后，外面写那个长度，所以这一段呢是6，对不对？所以 A 一找到了啦，60M。CF 嘞，看一下，它还有 cosine 二，cosine B 是2除以3，3×2等于6，2×2等于4，所以外面BF 这一段呢应该是4，将这个6加4是10嘛，将 EF 这一段呢就会是6了，所以它要找 CF 吗？有吗？哦，它要找 CF。那 CF 我们就唯有用毕氏定理了哈，339224除以4等于5，所以它是相等于根号5，这样它的长度应该是2根号5了。OK，CF 是2根号5，CF 那5也是6根号，也是关我们的。EF 就等于6。好，EF 是六，因为10减6减4，得到六。第13题，看一下哈，6cm 2根号5cm，还有这个6cm，OK，完成它不难的非常简单。OK，再来看第14题，U 图我们有37cm 的支架，它的支撑杆和墙壁的夹角是30度，请问它横杠跟支撑杠的长度？那这个其实1/2根号3，横杠是支撑杠的一半。然后呢，这个照理来讲应该是根号三，所以我这一个是根号三，这个是一，这个是二，像我37除以根号三。
有理化就是37根号三除以三这样子，所以应该也没有什么那个三十，看一下啊，所以它横杠应该是37，不是横杠啊，37根号三除以三，然后呢，它的直横杠是2倍，37乘2就74，74根号三除以三，哦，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很典型的。很简单，但是数据很丑的情况吧。Alright，第15题，右图我们有 A、B、C 是一个直角三角形，角 A 90度，角 C 15度，角 B、D、C 是BDA 是30度，角 BEA 是60度，CD 是12，请问 AB 是多少？那我们15度比较不喜欢用，好，我们。但是因为这里是30度，30减15就等于15，所以这个 BCD 呢是一个等腰三角形，也就是说 CD 等于12，BE 也等于12。我们找到了 BD 等于12之后呢，AB 呢是30度左右的边的斜边的一半，所以 AB 就会相等于600啊，这个很快速的找到 AB 相等于6。过后 BE 呢就比较复杂一点，因为你要用 sin 60，sin 60 又蛮丑的哦，因为它是根号三除以二，根号三除以二等于六除以 BE，所以六二十二除以根号三，有理化分母应该是12根号三除以三，12除以三就会等于四。这题跟刚才那一题好像是谁做的一样的啊，所以应该是四根号三。Alright，第15题。第16题，旗杆的高度是6米，求离旗杆六根号三，对，它就是在讲这里六根号三，然后望向去这个旗杆的仰角就是这个角度了。那你会看到我有的数据好像是 tangent 的值吧？tangent 的值，tangent 的西塔是等于六除以六根号三。那这两个六是越掉的，就是一除以根号三，一二根号三，那这个西塔应该是30度，所以你要背起来了。这个你不要跟我讲说，哎，老师怎样，怎样去记啦、啊，等等的啊，那个他也不会考你很奇怪的那个角度，他一定是考至少统考，因为不能用计算机的关系。所以我们一般上呢都是考特别直角三角，就是特别角而已啦。OK，so 大概是这样的哈。所以那个特别角你一定要记起来。OK，最后，哎，最后一题。哦，我按错了，还好我知道，记得说，哎，好像还有一题啊。OK，第17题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稍等一下啊。能找到吗？亭亭在一个高为200米的屋顶，测塔顶的仰角30度，测塔底的俯角是45度，求塔高。那 BC 是等于200，这个应该是知道了，因为它屋顶本身200米。那这一边，如果你可以画到这个图，其实已经七七八八了，好。那它要找塔高本身就是 AC，你已经知道了 BC，你接下来要找 AB 就可以了。那我要找 AB 的话呢，我就要先找 BE。啊，那怎样找 BE？BE 其实就是200嘛，为什么？200，为什么？因为45度嘛，45度的这个呢，就是怎么说呢？45度，tangent 45度等于一，所以这个就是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，200，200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们再用 tangent 30，tangent 30是等于 AB 除以200，tangent 30一除以根号三啊，一除以根号三，所以这个 AB 基本上是200除以根号三，OK，AB。等于200除以根号三，当然有理化分母，你就会得到200根号三除以三。
最后再加这个200，你的答案就会是200加200根号三除以三，大概是这样。啊，留着就好了，好，就这样子放着。这个就是 AC 的常规，对吧？很简单，好，基本上你画到这个图出来，我觉得你应该也是可以，应该是会算的了。好，那第18题，套圈在地面上一点，测塔顶的仰角30度，然后往前行，往塔的方向行20米，然后呢，仰角45度，请问它的高是多少？等角对等边，AB 等于 BD 啊，这个对不对？然后你找到角度是15度，好像没什么用。啊，为什么？啊，主要这一题是这样哈，你要找塔高是 AB，我们就设 AB 是 H 或者是 X 啊，看到你用什么位置去。那因为等像你这一个等什么呢？等角对等边啊，这个等腰三角形呢有用啊，就是说 DB 呢也是 H。啊，我们要用两个 H，过后要怎么做呢？由于我的笔不是很顺，我用这支笔。Tangent 30，我们看大的 ABC 直角三角形，Tangent 30相等于 H 除以 H 加20。OK，一二根号三，那 Tangent 30是一除以根号三。所以我们要解出 H 来，这题是有少许的复杂性。好，交叉乘你就会得到根号三 h 等于 h 加20，h 拉过来减就会是根号三 h 减 h，也就是根号三减一 h，也等于20，所以我们的 h 呢是20除以根号三减一，最后呢要进行有理化分母乘上根号三加一，OK，根号三加一，那根号三。前平方减后平方就是三减一咯，三减一，然后这个是20乘上根号三加一，放回去了。三减一是二吗？我们直接略掉一个二呢，就会等于十，最后你就会得到十乘三加根号三加一，这个就是它的那个 h 的高度了啊，不是整数来的啊，非常丑。不过呢，这个是一个很典型，甚至到高中的文科班呢，我们都有在考学生，做这种类型的题目。OK，高中也是会有这个题型。All right，所以大概是这样啊，有没有问题？